想吃牛腿，跟我说。嗯、姐夫，用手了吗？不知道啊，我写歌词儿呢。啊，你天天拿个本子，歌词儿歌词儿，写好了吗都？都写什么歌？你说普通话都费劲，赶紧捞肉吧，饿了都。别写了。我们的草原这么漂亮，这么辽阔，你不唱我不唱，那谁唱啊？唱歌，歌唱我的草原是我的梦想，谁都无法阻止我的创作。来，那我看看你写的啥。 草原的故事我来讲，宰割宰鹅宰牛羊，哇！姐夫，字都不会写，还带拼音呢？哎呀，你你不懂，别整了，我们先捞肉吃饭吧。嗯，来，羊棒骨熟了，快拿上桌。嗯，趁热快开始吃吧。嗯。嗯 我们草原的羊，肉味道美极了，值得歌唱啊！嗯,嗯，我吃完了还得继续起喝。呀、嗯，嗯,嗯，这味道，嘎尔多的味道。羊棒锅除了瘦肉就是筋。 嗯，非常适合我的胃呀、啊。姐夫，你歌词儿不用你自己写，有专门写歌词儿的，你找他们写。别人写不了，我写的是我内心的感觉。我不要那个华丽胡哨的那个华丽胡哨的歌词，我不要，我自己创作够用。原创呗。嗯。 哥，我支持你。我帮不了你写歌词儿，我帮你放牛羊、做饭，那不挺好？嗯。